爸，你就知道忙忙忙，等你忙完我就长大了，不要陪我，知道我爱你吗？这里爱你，等你爸爸，你就知道忙忙忙，等你忙完我就长大了，不要陪我，工作要小心，美好的事情，知道我爱你吗？这里爱你，外面下雨开车小心，爸爸说男朋友以后交男朋友太厉害，这样怎么要知道怎么办？老公，我抱不到你，真的吗？你看我手红红的，怎么办？好痛、啊！那你去看医生。我不要看医生。不怕啦。你会保护我吗？会啦。可是我很怕。我在啦，爸爸也在，好吗？看医生一下就好了，好吗？可以吗？宝贝，妈妈再过两天就生日了，哎。可是我生日我就会再老一岁，怎么办？那我来帮你。你要帮我什么？有我带我聊就好，阿姨要漂亮，你是最漂亮的。说你好辛苦，找这一朵一朵，我会保护你。这个医生需要大便，好吧？好，喝点水水。不行不行，爸爸拿太重了，太重了啦！吃几颗？你要吃几颗水饺？所以你要砰砰砰砰！滚了滚了！他在里面干嘛？游去来游去哦，我们一起吃水饺。我拿一个水饺给你吃。好，哥哥吃，吃吃看看好不好？好，我咬啊。我不要。好吃吗？吃完了你还要吗？还要几颗？很多吗？吃完了。好，大帽子沙哑，长大了，不疼疼的，别糟糕了，好不好？给，要吗？不要吗？不要。呵呵，很好笑。什么很好笑？好重，他做的很端正。他用推的好重啊！对啊，只剩这么一点。妈咪可以吃一个吗？可以。
很烫哦。那你边头发是不是很少？我拿那个糖果给你吃，好吧？我骗妈妈吃。那我们打勾勾。